Hello， 大家好，我是爸爸超人。那我们刚刚发现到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原本塞住这个抽水马达的这个网子不见了不知道为什么不见了。我不知道真的不知道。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把它封起来，不然的话这些鱼啊，如果不小心被吸进去的话，又会全部都挂点。因为它会一直动哦。对对对，它会被吸进去啊。它那个我知道，只是说。对啊，谁把它拆起来了？我不知道，刚刚看的时候就不见了。怎么办？赶快去找。因为我没看到网子，是不是被吸进去的、啊？没有，我在旁边啊。哪里？我们那个不是吗？我没有啊。没有啊。哪里的？哪里就是网子，没网子啊。好。好 ，OK。小看小镜。好，用那个棍子。你要下去。老板，你敲市场门吗？我是可以趴着啊。最好是你要擦的，小心绿藻棍哦。好吧，我早上有先去过一次。好，感谢小静，人真的太好了。帮我拿着。好，卖不屁。可是这个养鱼真的好辛苦。对啊，流速很大呢。可是它这样子，这个怎么可以？你流速，你要不要用一个绑这样子？你要束带吗？有，它没有那个橡皮圈。有那个橡皮圈拿来套啊。橡皮圈。对，那个橡皮圈很容易就掉了，好不好？我等一下就会被真的好紧哦，不行，它这吸很紧哦。对，好吧，那我们等其他的设备再用，谢谢小静。